这世上本就没有什么不付出任何代价就能得到的东西。医生说你的身体机能不断老化，这样下去能够见到他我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山河不足重，重在于知己。温公子，不可行！你个鳖孙！小温，阿旭，阿旭，叫魂呢？你叫我什么？怎么？和巨轮回路走几遭，千年等待也不忘，若能重视你的微笑，你是前世未知的心跳，怎么把你忘掉？天若有情天亦老，我将千年换明朝。